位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表演一下怎么帮我们家的3只猫给剪指甲。这是马塔塔，这是露甲，旁边的是Kalau lebih kata saya
不过还是很喜欢。然后我发现平常最难剪的这样子，在被捆绑的情况下还是比较好处理的。好，谢谢大家。